今天跟大家介绍一款 MK Power 最新的商品 F699 行动风扇，它是不用插电的，给大家看一下。它驱动方式是两种，它是以 18V 直上木田电池即可驱动，只要你有木田的电池都可以插上去使用。那另外一个好处就是它多了一个车上汽车点烟器的驱动，这里有一个 DC 孔，它这个都有附线，只要你把 DC 孔插上去，然后这一孔插在汽车点烟器上面，它就可以驱动了。那你装上这个 DC 孔的时候，你这个电池 18V 电池一定要拆下来，在车上用的时候电池要拿下来。那这个部分我帮你插，我们用直上木田 18V 的电池装上去，电源打开，它是属于这个里面的风扇是属于大片的叶子，它有2段风速，1段、2段，给大家听听看这个声音。它是360度，没有任何死角，你怎么转都可以。怎么吹哪里都方便。来，我先关掉。这边还有一个挂钩，你可以挂在车上，不管你是驾驶或副驾驶。副驾驶的话在右上方，正驾驶在左上方，上面都有一个把手，你可以挂在上面。那我这边有挂钩。挂在上面，非常的方便。MK Power F699 最新的行动风扇，360度，没有任何的死角。我们的贩售是空机价，这台空机价是2350，货到付款寄到你家。欢迎来 MK Power 下单吧，谢谢大家。